分享分享分享留言列印。2019年3月14日19点29分，联合报记者曾思如及时报道，从上季的主场周到本季首推的一日一战主场日。SBL 今天由璞园对半东道主，第一场主场日适逢白色情人节，璞园球团应景准备300支玫瑰花送给进场球迷，让球迷可以双双对对协办看球。璞园主场日共有三场，今天第一场不但有多色玫瑰花送给球迷，中场游戏更加码赠送球员实战球衣16日。第二场主场日则准备限量100件的上衣，当日抽奖活动更将送出一组两张的台北东京来回机票。4月3日最后一场主场日，璞园主打亲子牌，欢迎球迷携家带眷来球场，且桃园市民持桃园市民卡或桃园地区学生证都可免费换票进场。由于比赛地点在新北板桥体育馆，后两站也开放其他县市学生凭学生证或校服登记入场。璞园主场日首战碰达新队，但达新主控苏奕杰今天缺阵，先前比赛对位陈坚恩的肢体碰撞画面今天不会再上演。璞园主场日第一战适逢白色情人节，球团准备300支玫瑰花送进场球迷。记者苏建中，摄影分享。别人叫你买，我们就是要送你思琪，因为今天是卢奇基迪啊。分享分享留言列印。